北极震荡带来超强寒流，周末报道全台极冻。入冬以来最强一波冷空气，预计周末开始影响台湾。中央气象局罕见的在近一周前就预告，这波冷空气将达寒流等级，且威力之强近年来少见。这波寒流威力之所以这么显著，主要是受到北极震荡影响。北极震荡是指极区内气压的周期变化现象，极区气压偏低时称为正北极震荡，反之则为负北极震荡。入冬以来正北极震荡发威，使西风喷流较强，把大量冷空气锁在极区内，比较不容易南下。但今年初北美欧洲开始有暖空气北上，逐渐转为负北极震荡，西风喷流减弱，使得极区冷空气逐渐四散南下，导致近期北美欧洲东北亚都陆续出现大雪。预期到了这个周末，它的冷空气的边缘会扫到台湾这边过来，所以的确是跟负北极震荡是相关的。从地面气温预测图可以看出，摄氏零度线周末几乎压到北台湾上空，堪称是近年来最强的一波寒流，威力不容小觑。甚至有国外气象单位预估，这波寒流影响期间，北部低温只有摄氏3到4度。但气象局说，数值的预报模式呢，它出来的数据必须要经过校正才能够使用，都还有5、6天的时间，所以在预报资料上面再做调整的可能性呢是相当的高。气象局预估，下周日到周一是寒流影响最明显的时候，下周日中部以北。